看大胜先机，我是詹璇。好，我们来关心哦，今天台股是开低的，现货呢中场是跌了30点，不过还是力守8600，收在8634点。而今天量能有点萎缩，只有868亿的量能。那么期货呢是小涨了6点，逆价差缩小到了14点。这个行情怎么观察？先请到专家了，永诚国际投顾的韦国庆老师，韦老师你好。哎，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午安。好，为什么看到今天期现货有点不同调？不过今天其实期货哎高低点更重要，因为又走到一个狭幅震荡，可能这几天都在提醒，因为高档区对不对？是啊，是啊，各位对不对？已经讲了很久了。对，涨了1000点以后的话，震荡幅度对每天也来给你震来震去，震来震去。嗯，所以在这个地方你做当冲的话，每一天不论你做多你做空，你的点位必须做得很理想。你做得很理想，你不会怕，你就会赚到钱。如果你的点位做得不理想的话，这种震荡的行情，对不对？如果你的心脏不够大颗的话，哈、看不对，停损掉以后啊，又回来了，就觉得很懊悔这个样子啊。那今天盘其实也是一样哦，哎，你说以昨天国际股市来讲的话，这种小涨小跌这种行情是有跌，但是基本上好像也跌的不是很多那个样，对不对？那今天反而台指期给你开盘以后给你往上拉哦。对。一开始是高的哇，那怎么办？你说昨天晚上美股也是跌啦，涨了很多天之后，虽然没有跌很多，100多点，觉得只是高档的回档整理这样子。对啊，那所以今天开盘前你应该认为说，那今天好歹应该也稍微回一下，对不对？哎、欸，结果没有啊，反而跟你一开，哇，就又朝你看就来，对不对？开盘这10几20分钟啊，又跟你在平盘上下来回不断的来，导播这边来，不断来回跟你这样做震荡啊。那我问你，那怎么办？尤其哦。9点钟以后啊，再拉这一波上去哦，哎，这波拉上去哦，还过了前面的高点呢。那我请问你，尤其今天 对拉第二波上去的时候，你会不会认为，哎呦，台股超强了哈？哇，看国际股市昨天晚上算是怎么样？算是不就是100多点对到这量其实不算多了哈、嗯。好吧，一个中黑，那今天台股呢，哎，还给你往上拉哦，对不对？到这个地方的话，你会不会又开始心态在偏多，说，哎呀，台股还是很强，对不对？好吧，如果你真的这边又去抢多单的话，后嘣一波又给你这样倒杀下去，一杀杀了差不多60-70点呢。哎，那这种地方，如果你开盘你去抢多单的话，又给你倒杀这60-70点，那我请问你，考验你的意志力吼。那对不对？所以各位，我讲，就算在一个多头趋势里面，就算你要去做多，可是如果说你做的多单的位置不理想的话，每一天呢、啊、你就要承受很大的压力哦。好了，还好今天尾盘又给你拉上去，但是各位，其实这两天我跟你讲过喽。今天拉个尾盘上去，你凹多单你凹对的，不保证明天你凹多单一定凹的对哦。所以各位，这张都有在讲的，各位，这个地方就算你要去做多，你要去做当冲，你做多，各位对每一个多的位置做的理不理想是非常非常的重要。那关那今天来讲又是一样喽。今天对不对？国际股市昨天跌，但是今天台指期基本上是给你开往上开。好啦，那不管开盘你做不做多，那第一个就是那今天盘中哪里是做多最理想的位置吧，对不对？我说对啊，我就一再我已经讲了一个多礼拜了，我说会在这个地方当指数涨了8900点快1000点的时候的话，就算你要做多，每一天啊那个真正理想的位置在哪里，你必须要事先能够拿捏好。那今天又来了。那今天开盘对不对？开盘这段时间往上拉，这里到底是不是你做多的位置？如果不是的话，下杀之后那今天哪里是今天盘中的低点？尤其对不对？在这边下杀的过程当中，你能不能先预知今天的低点在什么地方？哎，就今天最低点多少？叫做8555哈，打过来我们稍微照一下，今天最低点对不对？各位啊，8555哦，好，8555。问题是，你晓不晓得今天最低点会在这个地方出来？各位说你不晓得的话，那我就问你第二个问题：你昨天有没有看《大圣先机》这个节目？昨天的盘不是收了盘以后吗？我说往下去有两个重要的支撑，对不对？嗯。而且各位，你昨天有没有打电话进来问今天的关键点位？有这一行。今天盘下杀之后，各位你自己看呢，在这个地方我还在提醒会员呢。下面看哪里？指数下杀之后，对对啊，强势预判的支撑在哪里？8558，对，8558哦。下面看8558这地方，现在最低点8555，往下穿3点是今天的最低点。而且一个重点是。如果昨天你有打电话进来问今天的关键点位的话，你昨天就知道哦，今天的低点在8558，就今天最低点8555。我跟你讲说，今天我说过呀，不要说什么8558了，我说过了，你就算往上加10点，对不对？8568以下你去做的话，你今天几乎都做到今天盘中相对的低档区啊。各位，你今天能够在对不对？能够在8560附近去做多的话，就算盘中有震荡，说实在你也没什么好怕的，甚至尾盘都没有，5点拉上去，各位啊，这一波一拉哈，拉了快60点上去呢。所以我讲，在这种，当行情涨了1000点以后，
每天对不对？你说你还想去做多赚到钱的话，我一再讲，那每一天盘中哪里是一个理想的做多的位置最重要？就今天对不对？8558，先注意一点，8555，来吧，各位。如果说你是刚上大圣先机的话，给你批判几嘞？昨天对不对？各位，你记不记得昨天？昨天在收盘的时候的话，在讲今天行情的时候，不是跟你讲过了吗？我说各位啊，这个盘往下去，对不对？昨天收盘的时候，我说往下去啊，有两个支撑，尤其关键的地方在哪里？在这里，叫做8558嘛。各位，在这个地方啊，等我来，我们镜头再照大一点来，各位看到没有？昨天收盘的时候啊，就已经算出来今天的那个最低的位置会在8558附近，会在这里出来。就今天最低多少？8555。所以各位，今天盘对不对？开盘以后往上拉，再给你急杀一波，我就讲嘛。那今天的盘中的低点哪里做多最好？昨天收盘多之后说在8558那个地方。所以各位啊，你懂这个道理吗？我就在讲说各位啊，这东西我而且反过来讲，各位，问题是你的软体。你的软体不要说今天了，昨天收盘的时候能够帮你先预算出来今天那个最关键的支撑在8558吗？可是如果说你的软体算不出来的话，那我就再问你嘛，那你每一天你要怎么做？我问你是不是这个问题？好，所以各位啊，这是为什么，对不对？当今天盘下去以后的话，我还是马上再提醒会员哦，往下去的话要看这个地方哦。 OK， 所以各位啊，你说强势预判重不重要？重不重要？很重要。所以各位啊，今天盘对不对，我说过嘛，回去你说看微信的 SOP， 就是我讲第一个关键点呢，在这里，对不对？这里，对不对？这里，啊，全市场独一无二最强的指标就是强势预判。每一天你做期货，对不对？我讲各位，做期货，其实你每天你最希望知道一件什么事情？今天盘的高低点在什么地方嘛？就各位，昨天收盘就知道说往下面去了，在8558。你昨天有没有打电话进来问今天的关键点位？有的话最好。那各位，有没有再次印证强势预判是这么样的精准？好了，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哎，今天这个盘哈、哦，开个平高盘之后的话，为什么往下杀？还有第二个很重要的原因，因为今天开盘以后的话，大家在做哪一边？在做空。是啊，各位啊，你自己看，我把图稍微再拉时间拉得比较长一点。各位你自己看有没有？其实不，昨天到今天都是一样，今天大户一样啊。开盘以后对不对？我们知道对。开盘以后啊。把图放大好了，这样看起来比较清楚一点。好，各位看到了吗？其实今天一整天的时间，绝大部分今天开盘以后的话，除了在开盘那一瞬间之外，今天盘中一整个的时间呢，大户是在往空的方向操作。所以这是为什么开盘对不对？就算哎，你以为开盘好像要拉上去吗？拍谁哈？各位，大户基本上是在往空的方向操作，所以拉上去瞬间看就又给你往下杀。但是各位重点是哦。今天大户做空有个特征，你看出来没有？今天大户虽然说有做空，可是那个做空的力道到哪里？到那个白色那个区间线没有出去哦。所以这是为什么，对不对？今天前半场急杀那一波之后，哎，为什么后面呢没有继续往下杀？各位，因为今天大户做空的力道基本上它只是一个做空的一个区，看到没有？白色这个区间线来到这个区间的地方都没有出去哦，对不对？今天对，这是为什么今天盘呢震荡之后会去拉个尾盘的原因。因为今天大户有做空，可是那个力道是个区间盘的力道，既然对是个区间盘，所以呢，为什么指数来到支撑线这个8558之后的话，就成为今天最低点的位置？后面为什么震荡之后会给你往上拉？因为今天大户对再讲一次，有做空，可是那个力道比较弱，甚至看到没有，在中长以后啊，那个做空的力道很明显的开始往回做收敛，所以这盘为什么后面就一路更多东西给你弹上去的原因在这个地方呢？所以各位，但是重点是不论涨对。重点是会今天你要去做多的话，你晓得8558这个地方是给你做多最好的位置了，如此而已了。如果每天我都在讲这个东西而已啊，好了，所以各位啊，希望今天呢、啊、你不要开盘去抢个多单，好，到时候杀下去，哇，六七十点开始紧张。好了，那各位除了这个之外，到来我们一起看吧。那各位，那今天箭头也是一样。第一个，其实今天呢、啊、在一开盘的时候，今天当中啊8613其实箭头已经翻空了。虽然说当时他们在做小多，但是我说过这个力道是很弱的一个力道。所以后面呢，震荡之后的话，咻，当大户啊从小多开始翻空做之后，这盘呢就开始给你往下杀。所以各位，今天一开盘的时候，你晓得该去做空了、啊，8613箭头就已经翻空了。好了，后面大户因为大户做空，所以给你杀了这一段位，所以一杀杀了快60点下去哦。好，重点了，杀下去之后，盘中啊在8578，在这个地方箭头开始翻多了，哎，但重点来了，各位啊，问题是盘上这个8578可不可以做多？但老师哦，可是大户在做空，两者不同向。好吧，各位，如果啊
就算量的不同向的话，我都说过，第一个，你说你是个比较保守型，对不对？你把空单跑一趟，哎，这空单一跑已经差不多快50点了呢，那也够了吧？这第一点，对不对？第二点，各位啊，其实今天呢、啊，这个8578为什么可以操作？为什么可以？原因很简单，因为对，既然知道说今天的支撑呢、啊，今天的支撑是在8558这个地方的话，对不对？那我请问你们，支撑在8558，那你8578？对不对？其实离那个支撑线呢，也不过就区区20点嘛。所以我讲的，我说过啊，如果你是个积极型的话，我说做多可以啊。你多单做了以后，对不对？只要后面指数啊没有再杀破那个8558的那个位置的话，那你多单就续报啊。所以后面看看，哎，各位，今天还有趣的就是说，果然对不对？后面的盘呢就开始慢慢震荡之后，大户做空的力道开始往回做收缩，就是做空的力道越来越小，所以后面盘多单都开始往上弹了。所以各位。今天一趟空下来，一趟这样多上去，我站着各位，今天呢、啊、箭头翻多，为什么这个多可以做？大户在做空是不同向，但是我再讲一次，为什么这多单可以做？因为支撑在8558这个地方，所以对不对？多单做了以后，只要后面呢没有再跌破这个8558的话，多单报的没有关系啊，听得懂吗？所以各位啊，如果你是个积极型，你什么多空单都要做的话，那各位支撑看到8558，各位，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在这个地方。所以各位，今天对不对？啊，说真的，今天这个盘哈，难不难做？好简单，又是只有出手做两次，开盘该做空去做一趟空，盘中什么对不对？做一趟多，可以今天两趟就上来。哎，今天这样子的话，各位哦，已经多少？将近快要80点了呢。你自己看呢，各位，这是今天呢，今天呢，我们现在看这一块，啊，开盘以后对不对？哎，到不了，一起啊，今天开盘以后。箭头翻个空，大户啊从小多开始翻空，先杀一波下去，后来8578箭头翻多，我跟你讲，因为今天支撑在8558那个地方，所以对不对？做吧，后面只要不再跌破8558没有关系，给你冲上去，各位，今天来回将近80点。那各位你还记不记得昨天？对不对？昨天也是一样啊，昨天开盘以后啊，一样对不对？昨天开盘的时候是8609箭头翻空嘛，啊大户在做空、啊，一样，所以现在先杀一波下去，那波还杀的，昨天一波杀的很深哦，将近快要80点哦。后来一样啊，盘中8541翻多之后，后面大户也是一样，慢慢由空开始翻多，所以给你弹了一波上去。哎，昨天的节目你看了，各位，这是昨天的当冲，啊，这是今天的当冲。我跟各位讲，你可以自己看过啊。我跟你讲，各位，这个盘呢、啊，其实每一天的震荡幅度都算是大的了。可是重点是对，不论今天也好，不论昨天也好，我跟你讲各位啊，重点是对不对？你每一天各位啊，你好好的跟着韦国庆的 SOP， 每一天先透过强势预判。你马上知道大概今天的高低点在什么地方，对不对？今天大户是在做多还是在做空？像今天大户基本上是在做空，可是今天做空的力道比较小，在区间线里面，所以今天是个做空的区间盘，所以今天呢杀到那个支撑858之后，为什么杀不下去？因为今天大户做空的力道其实也是个算是一个区间一个弱的力道，所以来到支撑线，支撑线就变成支撑线了，啊，就这个样子而已啊。好，所以各位，今天透过强势预判，你知道说啊，前面低点大概在8558那个附近。大户有做空，可是力道小，所以对不对？今天盘来讲的话，后面会弹上去。再来，重点来了，对不对？今天箭头跟大户在哪里啊？可以操作。所以各位，我讲每一天每一天，各位啊，你期货你想做得好，各位，我再讲各位，每一天请你牢牢的记住韦国庆的 SOP， 对不对？今天如此，今天如此，昨天如此，各位啊，都是一样。所以各位啊，再讲的各位啊，这个盘不论如何的震荡，重点是。每一天从开盘开始，对不对？哪里可以做多，哪里可以做空。如果开盘的地方箭头是翻空，大户是在做空的话，开盘的时候你不要乱去抢多单哦。我跟你讲各位，这个地方你不要以为每天凹多单你凹对了、哦。我跟各位讲，总有一天你多单凹错的时候你就麻烦了。所以各位，对，就算我讲各位，就算趋势在往上走，可是对不对？就算你要做多单，哪里才是每一天盘中那个做多理想的位置？就算你要做多单，对不对？哪里才是盘中理想做多的位置？各位啊，请你啊，好好的看看先机箭头的箭头在什么地方，各位，这才是你真正该做的位置。做多不要去乱猜啊，尤其不要每天一开盘哦，看着盘不跌去抢个多单，哇，外面杀个几十点。各位，我再跟你提醒了、哦，各位啊，这个地方虽然说吧，尾盘都在往上拉，但是各位说难听一点，这个会不会是做手在开始在养散户？也就是说。你们都认为说盘趋势往上，对不对？这两天盘是有点像，对不对？对，跟最近盘是很像，都是啊，开盘下杀一波，对，盘是有个低点，后面给你拉上去。但是各位，我再讲个、哦，
这种盘会让很多的人以为说啊，反正对不对？我随处做多单，我只要凹一凹，后面一定上去。会觉得说现在趋势向上，我只要进去抢个短多，可是没想到一抢，它就是立刻往下杀。那个还不大，你是说，我意思说，你在地方任何抢多单，似乎到了尾盘，好，你做多都有赚到钱，不论你多的位置抢在什么地方。但是各位，我说过，这个说不定是套，是做手开始在养你散户这种心态哦。你总以为是说，哎呀，这个盘对不对？我做多没关系，反正尾盘会上去。不要到了哪一天哈。杀尾盘的时候，第二天再杀，你就来不及跑。我告诉你，所以各位再讲一次，这个地方的盘虽然说趋势往上，但重点是每一天，就算你要去做多的话，各位啊，你必须知道，对，当天什么地方，当天什么地方才是你做多那个最理想的位置。各位听得懂吗？好、哦、好，这样，这个我想重点在这个地方，这是第一点。但是反过来讲，第二点，哎，今天这盘其实以大盘来讲的话，好像似乎这个大盘本身只是一个区间来回这样做的，那对不对？那各位，那今天好哪点呢？强拉了第三根涨停板。对，今天休息一天之后，今天再发尾。四天拉了三根涨停板，哎、欸，你有追上这个股票吗？啊，好厉害，各位，哎、欸，宏达电被人家多看衰的股票，对不对？四天拉了三只涨。可是就有人一直在买，对不对？你看这个大户，你看这个大户，对，而且各位啊，找不来会放大到这一块来，而且各位，不要说到了今天哦，哎、欸，盘中已经来到107.5块了啊。那各位，问题是，我问你。就在三天之前的上个礼拜五，在他这波盘整完第一天在做突破，这是上个礼拜五的这个位节目上有没有公开给你做预告？这是上个礼拜五的时候有没有？当时宏达电呢、啊、整理区拉出第一根涨停板的时候，哎，那天收盘在多少？才90块耶，各位才90块耶。上礼拜五节目上我们给你做预告，我说各位哦，宏达电要开始动喽，因为对不对？其实箭头啊，其实早就已经翻出买讯了。只是后来啊，他不是直接拉，他先给你来回给你来回震荡了一个多月。但重点是，好，反正上个礼拜对不对？一根红棒突破了整个的整理区，甚至还过了前面那一波的高点。所以我就问你说，贵阳宏达电，各位你注意哦，这个股票开始飙了。讲完之后，从上个礼拜五到今天，我就趋吉鬼四天的时间拉了三根涨停板呢。哎，上个礼拜五对不对？盘中啊还才只有80几块钱呢。收盘的时候收在90了，盘中才80几，各位啊，到今天盘中对90而已、啊，最高对今天最高已经107.5哦，各位啊，熊还涨了快有20块钱，各位，不过才多少三个交易日涨快20块钱，一张已经20000块了。那各位，微国庆上礼拜我有没有领先全场的给你做预告？有吧？我说各位啊，什么叫做真正的实力？就是微国庆的股票，会员手上的股票，哎，你知道吗？就上个礼拜我在开始拉的时候，赶快进去，快进去买，你跟上了吗？好，各位，不要说宏达电，对不对？甚至大立光也是一样。大立光这几天因为短线涨多了，开始来回这样做震荡，对不对？我这位昨天能够拉个下影线，是因为刚好来到有没有支撑线附近嘛？但因为重点是哦，不要说大立光这个地方目前来回这样做震荡，重点是各位一样嘛。这一波大立光在1月26号那一天，第一天这一波开始翻出买讯的时候，那个在1月26号那一天，节目上我有没有给你做预告？有没有给你就讲说各位啊？我说对，我说大立光哦。之前呢、啊，哇，跌了一大波之后，我说各位，对不对？这是1月26号那天啊，我说各位、啊，在这个地方开出现第一次的买讯呢。各位，当天节目你有没有看？有看最好。之后，对不对？大立光果然就带领着整个这一盘，哇，一波这样涨了快40%上去哦。那各位，未来对不对？一样，到底大立光能不能守在这个关键的支撑线上，就代表说各位台股是不是继续能够往上攻哈？所以各位，对不对？你看当时啊，出现第一天的买讯，节目上我就跟你公开讲哦。宏达电，熊熊啊，四天涨了快30%。一样啊，各位，上个礼拜五那一天，对不对？有没有跟你公开讲？到了今天，短线啊，各位啊，四天涨了30%，看到了吗？各位，通通这一个就是这一天，所以各位，我说各位，一个真正有实力的分析师，啊，什么标股讲在前面吧，绝对不是事后来给你放马后炮。好了，各位啊，不论你现在手上是什么样的股票，或者期货怎么样，重点是那明天开始的话，这盘该怎么操作？明天大盘的低点，关键在什么地方？想预知的话，下礼拜再说。好，我们先休息片刻，想掌握更多投资讯息，广告之后马上回来。永诚国际投顾，诚信、专业、用心，坚强的研究团队，创造满意的投资绩效。咨询专线02-2542-8999，2542-8999。永诚国际投顾。诚信、专业、用心，坚强的研究团队，创造满意的投资绩效。咨询专线02-2542-8999，
02-5528999。台湾唯一国际认证国际自由车环台公路大赛3月6日竞速开跑，首站台北市，行经新北市、桃园市、南投县及国家风景区。3月6日至10日，世界各国车队齐聚，决战台湾，邀请大家一起为中华国家队加油。蓝绿快闪购物节，单一特价19807，再享优惠2双3000，数量有限，还不快抢！惊中风，血爱通，血路未通，就是血路血库。红旗血爱通，甲你先血油通血路，稳定血压，予咱健康万事通。红旗血爱通。甘味人参古早麻油鸡，上市单蒸，热销千煮，好对状元强力推荐。严选上等古早鸡，西港胡麻牛手工面线，熊甘心的鸡汤，好你熊甘味的零星。快搜寻甘味人参古早麻油鸡。麦当劳超值早餐只要39元。永诚国际投顾，诚信、专业、用心，坚强的研究团队，创造满意的投资绩效。咨询专线02-2542-8999，2542-8999。永诚国际投顾，诚信、专业、用心，坚强的研究团队，创造满意的投资绩效。咨询专线02-2542-8999，2542-8999。欢迎回到大盛先机，来看到今天台股在现货的部分是开低整理的，不过尾盘还是力守8600点，收在8634点。那么期货是上冲下洗哦，开盘呢开高，不过呢中间杀低，尾盘再拉起来，小涨了6点。那明天之后呢，行情怎么观察？还有关键点位在哪里？再把时间交给魏老师。好啊，各位哦，再讲一次哦，这个地方它指数涨了1000点的，你要去做多的话，每天的盘中啊，那个真正的低点的理想位在什么地方，那才是一个关键，千万不要去抢得太高，变成当冲做好最重要。对对 对，而且当冲做好最重要，就要涨得太好。这个盘很多人这边不知道到底后面要不要涨，各位涨后面涨不重重不重要，不重要，重要是每一天哈，你该赚的先赚到最重要。好了，那这个盘今天来回这样震荡之后，各位明天开始的话，出现了一个上面有压力啊，下面有支撑这样一个走势，而且各位这个地方就是明天盘中啊。这个相对的低档区，就跟今天的盘一样，各位哦，如果这盘明天一样，如果有来回震荡的话，那往下拉会拉到什么地方去啊？各位，这就是啊，各位这个地方就跟今天类似的地方差不多，所以各位哦，这就是明天的关键的支撑所在。另外，因为上面有个压力线哈，所以各位哦，这个盘明天能不能够突破这个压力线往上走？那这个地方就是上档最重要的关键，在这个地方，各位你看没有？像记不记得前天开盘为什么开盘以后往下杀？就是因为前天开盘不是打到那个8620那个地方去吗？那个压力在8621啊，所以各位打到对不对？压力线往下杀嘛，所以各位哦，什么地方盘中的高低点，各位透过这个地方你才看得出来，所以各位明天刚好出现一个有压力又有支撑的这样两个关键的位置哦，所以各位明天的对，我希望你今天呢能够赶快先预知一下，到底明天的上档下档哈、啊，这关键点位在什么地方？对你明天的操作是一定会非常非常有参考性的哈。好，这两个除了这两个位置之外。另外各位啊，我们回到讲日线上也是两个，其实这个地方我跟你讲了好几次，讲了好多天。我说各位，目前整个的盘势啊，在结构上，等我两位放到这一块来。在啊，好，谢谢各位啊。目前在这整个的盘势走势结构还是一样，各位啊。其实各位，你知道今天的低点哈、啊，为什么杀到那个8555几？对，为什么不下去？各位，因为今天的低点其实啊，相当靠近，对不对？这次我讲说这一波整个上，所以上升趋势线对。的位置，各位，今天只是今天的低点，就是来到差不多8560那个附近呢、啊，所以今天打到的低点，对，又给你收一根下影线。但重点是哦，目前往上看的话，讲各位 ，C 的这条线是目前整个短线上、啊、上档压力最大的力所在，对各位，目前的整个盘，对不对？是走到一个 B 跟 C 所夹的一个收敛的一个区间里面，各位，在这个地方，各位，这个盘来讲的话，未来一阵时间你要特别注意这个区间的发展。如果跌破那个支撑。就是向下趋势，那如果再往上走，就要看能不能突破 C。对对对，各位讲得好，各位，重点是哈，我跟你讲，对对，讲对了，各位。如果这个地方，假如说未来呀出现一根中长黑，
把这个 B 的这个上升线跌破掉的话，那代表说这一波的整个上升趋势基本上就算结束了。那后面对要不是横盘，就是往下做修正，就会出现这两种走势。另外，能够突破这个 C 的话，那恭喜大家就再往上走一波吧啊！所以这个地方就是两个最关键的位置所在啊。那各位，所以就说这个地方，反正这盘呢、啊，再怎么讲对，走了一千点之后的话，这个盘不是没有机会上去，但重点是这个地方各位啊、哦，千万我讲各位，因为最近这一波以来，尤其这几天呢、啊。都是开盘往下杀一波，然后尾盘给你拉起来。我跟各位讲，这种走势啊，其实啊，你要非常的小心哦。因为如果一段时间都是这种走势的话，会让散户以为说，反正我随处买多单，对不对？反正尾盘都可以拉上去，你以为说我凹一凹就可以赚钱。我跟各位讲啊，等到哪一天哈、啊，终于尾盘不往上拉，是往下杀的话，你就要小心一点了哈、啊。所以我一再剁手在吃散户豆腐了。对，我跟你讲，证券就说对，他等于是在让散户养成一个习惯，说哎，好像反正趋势往上，对我做多，不论做的好不好，反正尾盘。都有拉得上去，你就以为说反正凹个多单就没事情，对不对？我跟各位讲哦，很多的人都在这种盘势，过去长期以来都是这样子。各位，过去长期你我想很多人有这个经验，对不对？哎呀，开始时候啊去凹个多单，哎，好像尾盘有赚，哎，觉得好像我就不怕，对不对？不单呢、啊、去凹多单，甚至呢口数还放大，对，哇！结果你前面赚了小钱，你后面做错你赔大钱，对，对哦。不要，我再讲各位，这个地方来的话，是不是已经走入这个阶段？你要特别小心一点。所以我讲再讲，每一天对，实际上真正那个理想的低支撑在什么地方？那个低点的话，那是这个关键所在。好，所以各位啊，真的这样。另外，对不对？股票也是一样的，我讲各位啊，这边来讲的话，对，另外就是股票也是一样，就这个地方来呢，你的股票位到底是啊，还能够继续闯新高，还是说呢，已经走到一个比较属于这个慢慢好像要回头做整理的话，你要特别小心的，对不对？如果说以宏达电来讲的话，目前基本上这种股票算是一个强势股，因为它在继续闯新高，一样大户，对不对？还在做，对不对？照下面，因为大户还在继续买进的最贵，但你的手上是这种股票的话，你续报无妨。但是反过来讲，贵，如果你的手上的股票啊已经涨了一波以后，开始短线有点转弱的话哦，那贵类似像大力光这种的话，到底这个地方是能够维持在支撑线的上面，还是会跌破支撑线出现卖讯的话，你就特别小心点哦啊。所以这边来讲的话，用信息系统帮你做检视，这个很重要的道理。另外，各位忘记了。明天大盘出现了一个上面有压力，而下面有支撑这样一个关键的走势，那个关键支撑在什么地方？你想预知的话，赶快通过电话进来。好，当然，先非常感谢收看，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拜。